心脑病院急诊科医师林世豪表示，一般的癫痫发作，大部分会出现四肢抽搐、意识未清，但一寡类似癫痫的患者，嘛有可能是心律不整的表现。亲像这名70岁的患者，第一届发作只有10几秒钟，后来恢复意识，并无其他的不适症。经过心电图的检测，发现是病毒症候群引起的亚当斯斯托克的症候群。大家民众上对癫痫习惯上的认知，就是病人会意识丧失、肢体冲突、那口吐白沫、眼睛上吊等等这一些这样。那通常大家会习惯去找脑神经内科来做治疗，但是有一小部分的癫痫是因为心脏的问题，它是因为心律不整诱发出类似的动作出来。那你如果在当下没有紧急来看急诊，或是后来找错科别，它有可能会误诊一段时间。那运气不好的话，有可能会影响到他的生命啊。辨别上，大部分的癫痫在发作过后，病人会有一点迷蒙的状态，但是如果心律不整的癫痫，通常发生完之后，他会立刻回到正常的状态。所以对医务人员来说，如果他发生肢体抽搐的时间之后，人立刻恢复正常，讲话、走路、活动都没有问题，那有时候我们会比较怀疑是心脏造成的问题。这样，亚当斯斯托克症候群是指严重的心律不整引起的晕厥症状。虽然症状甲癫痫真像，不过医师呼吁，如果民众出现心悸、胸闷、抽搐或者是晕厥症状，一定要看心脏科，避免延误来就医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